看了山东这个首发阵容啊。好，各位网友，欢迎收看腾讯体育为您带来的2021赛季中超联赛第八轮。是，好球啊，德尔加多，这个节奏很好，看右路没有给，选择了左脚直接打门，漂亮啊！这脚啊，看出德尔加多的个人能力了，精力比较集中。没错，这球有可能就会有斩获了。其实远射也是破密集防守的一种方法。是。这边角球也是吉田宇来罚，脚法、来了，一比零，进球的是不是德尔加多？对，那个球应该说防守队员出问题了，这个球德尔加多自己也有点准备不足，打到了他的身上。看这个球可以说发在他脑袋上，你看，哎，我们通过慢镜看一下是砸到了他吗？哦，砸到，我怎么感觉这个球先看一下？徐武乌龙球，应该是吧？孙准浩应该说这赛季球队最成功的引援太重要了。好球，德尔加多，看看没有人接他。右边吉田宇要拉开接，边后卫也套上来了，王彤上来了，看王彤的传中质量。好球，好球，2-0，郭天宇再次收获进球。郭天宇连续两场比赛进球，也打进了他个人本赛季的第四个联赛进球。这个球传中质量应该说非常高。先看从中路开始啊，这一脚给的就很好，德尔加多没有再回。再回齐天宇留出空间来让王彤来套边，但是防守这球怎么没有人盯过天宇呢？重庆的外援图尔苏诺夫把对方最重要的箭头给放掉了。郭天宇非常聪明啊，一看有可能传中了啊，向后套了。是，这个球顶的也真好，门将邓小飞没有办法，腰腹力量。郭天宇1.92米的身高，我觉得张外龙把杨帅换过去也有一个，就是看看好球来了，右脚外脚被一蹭进了，冯进。这个时候于无声处听惊雷，重庆这个反击突然，我们说冯进这场比赛把他位置向前推了，对，威胁马上就来了，传得也非常好，拼速度，跟宋龙这球肯定没有越位啊，传得非常好啊，真快啊，这球而且打得也非常好，真是擦着立柱进去，精确之导，这个球啊还带一些，这球有点带一些外旋，这球就比较精彩了，真合理啊，这个球踢的。我们看出球这下选择了最合理的外脚背，那这样的话这比赛悬念一下就回来了。对，张外龙也非常高兴啊，这球明显，这你看我中场的调整有用啊。刚才那个球啊，博拉尼奥斯可以说传得非常好，看又是一个直塞，看看能不能一到前边之后就明显不一样了呀。好球，好球，有机会，左脚，哎呦，这个球哈，立功了，这个球王大雷可以说立功了，就一个球的防线，这连续出错啊，这个球没有拼过封禁。刘彬彬，看看刘彬彬，他个人突破能力非常强。好球，好球，徐昕打门有了，3-1，这个球啊，徐昕啊这赛季收获了他的首球，应该说刘彬彬边路的牵扯，这个球起到了很好的作用。当然徐昕这下领球之后的打门啊，而且这个这球应该没有越位。刘彬彬这球啊可以说走里线走得非常好，合理。哎，看徐昕这时候在动，徐昕找这空档也非常好，看见没有？哎，套过来找着空档。这个球其实我们说，如果说防守队员这冯进这个球，对，冯进这球是从他后边绕过去的，他没有光看球，没有看人。真好啊，这球！而且这球打的控制的也非常好，啊，并没有大力脚弓推的。你看守门员也没有反应。这样的话，徐昕也收获了他的泰山首球。吴兴涵，费兰尼，好球！大球！哎呀，徐昕这个球没有领好，没有犯规，还有传中。郭天宇来了，4-1嘛！好有这个球啊！可以说邓小薇这球反应还比较快啊，扑到了立柱上。你看徐昕这球传的啊，虽然靠个人能力，速度还可以，还在拼。好球，好球，还没有人上来，1-4，终于上人了，打门漂亮，这球应该打到了边网上。但这个球其实看到了莱纳多的对这种个人能力啊，就偏出了边网。但是我们说，泰山队这人上的也真是有一点慢啊。裁判已经看表了。不给了，这个时候主裁判于波吹响了全场比赛结束的哨音，依靠郭天宇、徐昕和对方的一记乌龙球，山东泰山是3-0战胜了重庆两江竞技。